还有2分钟结束上半场。桑尼把球要回来。第2节有别于第1节勇士队手比较多的人盯人。桑尼又是2罚1中，目前拿6分并不多。不过也因为他跟 Aris 在篮下的强攻造成勇士队犯规上蛮多的麻烦。野兽切入禁区，再给赖廷恩抛，没有。球当中也做一些脚步上面的变换，用一些假动作去欺骗对方的重心。对，边运球边做观察，哇！是。吴廷来尝试一个大号3分出手，球了，对不对？29分也差1点点而已。下半场的第1波球权在客队的工程师。来看一下在下半场的进攻，第1波。那以现在辛巴在上半场，如果他的罚球的能够换回多一点的分数，可能在比赛的节奏上面也不会这么去打破工程师的分数，你会觉得一直定在那一边。是，上半场辛巴的罚球是10投1中啊。掉大脚，重新再给陈玉瑞切进来，好球，上篮得分。碰碰其实已经挡得不错了，成功影响了辛巴，让他没有进球。不过变成高度摆在那边的进攻篮板加1。碰碰这个位置，辛巴没有对出来，自己要投吗？